有一名妇人日前到城隍爷庙来拜拜时，看到供桌上有名贵贡品，她趁人注意没有在注意的时候下手偷窃，而贡品主人回来之后发现贡品不见，还以为是神明显灵，后来调阅监视器才发现原来是被妇人给偷走了，而且连香油钱也没放过。嘉义市的城隍庙最近出现偷贡品香油钱的妇人，她边拜边偷，偷完了再拜，十足的管拿给小金。边拜边偷东西哈，这是第一次偷，偷完还跟神明拜拜，然后赶快迅速离开。其中一位香客的贡品转眼间就不见了，香客还以为城隍爷显灵挑上他的贡品在享受美食，结果庙方调阅监视器才发现都是这位管拿给小金的香客所搞的鬼。做拜拜的时候还刮杯，然后他等他看那个他的刮杯之后，他看他的那个贡品其中的贡品怎么会不见了，以为是被神明显灵了把他的干贝吃掉了，他一直在翻找不到。郭姓妇人被抓了之后辩称吃贡品可以保平安，但是监视器里妇人连香油钱也没放过，边拜边偷，偷了之后还将贡品塞到外套里，偷完再拜的动作几乎就是预谋的行为，最后被警方依照窃盗罪嫌移送法办。中天新闻侯国文加以报道。